捏面人是个有民族特色的传统手艺，不过也会本人感觉讲，没落的是传的哟。中华海府有一万人个铁配，也能组成上台人，总开落身体推广捏面工艺。一万人项目是中华的好落客。听下来看啊，木万人同捏面人，侬会有按亲密关系。团面饮奶变到数康，佢熟落嘅又糯又柴，无生命嘅面饮奶，都系木准得嘅数康，佢像有嘅魔法样嘅，谈论变做一只鬼神法嘅嘅嘢。做捏面最重要靠的地方还是手手是用最多的。今年过流行嘅妙用盐呢，韩国系靠网木准得，千彩几年唔是5分钟，3只千定人下嘅妙用就研好嘅。这个跟传统的捏面就不一样，我们这个有时候会做一个故事的主角。本单喺航空公司是投入嘅木准得，受到也外嘅影响，从细困难就学我嘅人工嘅技术。我们家早期是开汉饼店，那以前我们饼店的话，有人家定做素三生，素三生就是用一些可以吃的面粉做成一个猪头鱼那个是祭拜神明，我们才有这个制作的这个技巧，用面做造型的技巧。台湾最早嘅人工嘅工艺，如系用来做款碗，也就系打造嘅世界嘅用品，用面粉研做嘅嘢阿伯也条粗线。做旧咯吼，做这5条咯，做3条咯吼，拢是大家拢爱去看图，这看图就是讲做这个零、火把、西枪、麒麟，做足百几种的物件吼，伊放伫根本当然伊食无遐种物件嘛，伊无法度食到龙，无法度食到麒麟，所以伊创出来安尼就表示讲伊的敬意。看桌每次来的定量都很多，不是一个人可以解决的，几千个作品，那一个月里面要把它缴获出来，那你一个人做不完，因为它不是机器印的，那始终都是用手一个一个是捏出来的，那靠双手要捏那么多东西其实没有全家一起来是做不完的。规路客人向下无限论做款碗，嗰种人工嘅工艺同木工艺有改层嘅关系。木准得嘅阿哥开发嚟新嘅人工嘅材料，显饮奶，唔单止材质改强，未做得长期保存，也全台湾摆上嘅人工嘅材料都系木工人做嘅。你拿传统的材料，要做现在的这个东西，要把它做得很精致，其实是有难度的。材料改良的部分就是要让它可以永久保存，第二个就是要让它很好上手，很好做。那我们都针对这2个重点去做材料的改良。人工嘅技术一定上面唔准得，三网推广人工嘅搞好，而创作嘅题材千多。無論係團故事、百家將、跳古詞，一啲傳統民俗表演，用眼力表現到鬼神拜鬼正式。也團做其中旗下工作人飼牛來田，該貨嘅也掉，該數結該優秀嘅表現出來，作品就滿張掉，看到人說到位去。喜歡捏面第一個原因就是你有不斷的創作的那個想象一直源源不斷一直出來。而且人家有定制的话，你就可以马上做出来。能够爱较侪色。我講到木工人同人工嘅嘢關係，做唔得唔講到木準得嘅阿妹木成熟，而從細佢好看人工嘅嘢表演。40年前學過爺爺嘅手藝，一直到今81歲嘅，陸漢清考人工嘅作品，陸漢清睇嚟到時開。我會是做50-60項，若做這項，若做袂落，無愛做，就放鬆，就無愛做。即擺迄宵夜大家都講宵夜，我就甲做食，大家來我嘛大家互伊捏面早期傳統的造型始終就是那幾樣，狗豬鸚鵡什麼一些比較動物類的。
那我去日本回来，我就改观了。像现在黄色小鸭很夯，我就做黄色小鸭；那个银亚很夯，我就做银亚。其实它可以应用现代的潮流来发展你的那边的作品的走向。其实它的发展非常的大。看好艺人工嘅未來發展性，也連模糊第十代人未來做發揚傳統文化嘅加速事業。捏面，因为对于我们来讲，这是我们家族的事业，所以说从小看到大。对于捏面这种东西，我们跟其他人看它的感情其实是不一样啊。因为从小接触到大，如果把它放着不管它，也会觉得很不舍。吳俊立韓國本藝人工嘅合作國際項，佢下擺代表台灣去外國表演，因為國外冇按嚟演藝術，佢針對嘅技術看到外國人冇做會見。这一辈子是跟他不解之缘了，好，那我从小几乎是从小玩到大，我最大的心愿就是要把捏面推广到国外去。那我这几年其实我行走的不外乎几十个国家，都是用捏面去做交流的。台湾的一个传统技艺可以在国外发扬光大，这是我最大的梦想。这个传统的应该是袂长啦。咱这个中华文化的时阵嘛传到外国去，种新加坡、印尼吸过来，就是要无单人肯定这个艺术。阮即马全省普通人会捌有这捏面馆，伊拢会来驻文，按着要求啦，拢要求变都凊彩，阮都要做啥就做啥，阮都有法度应付。數字在滿生發的競彩經驗出各種色身、各種樣式的東西作品出來，但項路搶救的實樣樣的，在滿搶，在滿爭鬥。無縫人工嘅術語歸上面看，唔但搶係無縫人的傳家寶，還睇一定的數條紅發揚到一定站。